今天来吃牛蛙，可以说是鹿林山最好吃的了。刚夹一下子，看着真过瘾。先来一块牛蛙腿。接着老美了，肉质鲜嫩，大家都是新鲜现杀现做的，超赞！一锅塞得满满登登，吃着还过瘾，麻麻辣辣的。喜欢吃牛蛙的可以来尝尝哈哈，这绝对是下酒神器哟！